大家好，今天呢给大家分享一个穿针引线的好妙招，尤其适合我们上了年纪或者是眼睛花的那些人群，非常的管用。我们看，首先呢我们把这个针别这样摁住这个线大家看，摁住之后我们用点力，这样摁住，我们开始给它摩擦几下，上下移动，我们看到这个线从这个针别里钻了进来，大家看已经钻出来了，然后我们顺势呢把它揪出来，这样呢就完成穿针引线了。完成穿针引线之后，我们打一个线尾结，大家看，我们给它，然后呢我们这样拿这个线和针，这样平行，大家看，平行之后我们这样转两圈，我们这个如果我们要那个疙瘩大一点，我们就多缠绕两圈，疙瘩小一点呢，我们转两圈就行了。我们这样一拽，一个线尾结就完成了。大家看，穿针引线加线尾结，非常的简单。